Hello 的各位听众朋友，大家好。那很久没有来开箱了。那我今天要跟大家来说一个非常棒的礼物。如果你是做直销、做微商，或者是在网络上做网赚，需要网络上大量开发的人，我相信大家应该有看过一个很重要的东西，叫做 LINE 开发的工具。那当然在这边我还是强调，找我只有学习。付钱学东西，不要找我买工具啊！当然你要买工具，我的这影片下方留言的地方也会留下卖家，你找他，不要找我，找我只有花钱学东西而已。好，那这一支工具叫什么呢？叫做 ROG 竞技手机。好，这一支手机大家应该有看过，非常厉害，但是我觉得还是要让大家省钱，因为最近有人啊拿这一支手机就是来给我改。当然，我这时候我就跟他说，啊，这只手机拿来给我改，你是想要花多少钱啊？他就说啊，可以便宜一点嘛。我就问他说，拜托，这只手机人家在外面卖 ROG 的赖神器或者是微小鱼神器，很多人一支都是卖到4、5万块、5、6万块。啊，你今天你要给我赚多少？他给我说，啊，当然只能加个1000啊，因为这只手机成本多少，再加个1、2千嘛。我说不用了，不用找我赚。我今天如果说帮你改好，比外面更便宜，你就给我赚就好啦。啊，给我砍这种价格是没有合理的。但是今天如果说你想要自己赚，那你就把这个改装的方法自己学会啊。好，那这只手机啊，它非常棒的地方，它是整个性能很高，而且它速度很快，而且它号称比像现在的 Note 10啊，三星 Note 10、11来的也蛮的快的，因为它整个都有进气气孔。包含它本身的 CPU 是高通865，还蛮高的啊。当然它还有不同的规格。那我这支的话，大家可以打开一下，我这支给大家来看一下。它打开它的性能就是这样。那它初期我们如果说你是想要做 LINE 的多开、LINE 的群发，要开始怎么安装，甚至大家常听到微小 V 的群发手机如何自己加装，装在你自己的手机。来这边。这里有没有一个档案夹？点下去，打开之后来到下面这边。下面这边，如果说你是上课的学生，我这些档案我会教你怎么安装。第一步，把这个东西，把这个黄这个东西点开。OK， 这边我这边点一下。OK， 点开之后，它就会进入这个画面。那这个画面当中，我们接下来就按右下角这边有个安装。好，安装，大家有没有看到打勾了？这样就好了哦。第二步，很多群发手机嘛，就把第二个 LINE 的这一个打开。好，那当然是进入安装。所以在这边这个过程当中，这个操作方法非常简单。像我前天有一个阿公阿嬷啊，做那个不知道是有什么资金盘还是什么盘的啊，他也是需要用 LINE 来开发。他这样回去自己用了，好不错。也跟团队也能跟他卖，因为我就跟他说了，你把这个东西啊拿回去外面卖4、5万块，你卖2万块，你赚不赚得到？还是赚得到嘛？所以教大家把这个省钱方法学起来是很棒。好 ，OK， 在这边已经装好了嘛，我们呢就来开启试试看。OK， 大家有了吗？这样已经开启了。那接下来的话，我们当然要怎么去开呢？来，打开这边之后，来按右下角这边有加号，我们选择到 LINE。选择到 LINE 这边，确定 ，OK， 来这样就一个了。所以今天如果说你的团队你是做组织或做领导人，你一定会很需要有这种工具嘛啊！当然你去跟人家批，可能要吃量，你把这个方法学起来试试就很简单。而且如果说你是个人使用者，你看你想要1个 LINE、2个 LINE， 你觉得不够，我想要3个 LINE 来帮我开发客户 ，OK， 再安装一个。来啊，当然这边的话大家可以看一下，它本身。装好之后，你都可以把这个 LINE 啊放在手机桌面。来，大家有没有看到一个了？那我再来增加第2个，增加，好有了，再开发增加第3个。好，大家有没有看到？这样试试就有了。所以等同说，这个就是LINE 的群发手机，你如何多开啊？当然，在这边的话，这只手机啊，大家都知道嘛，要3、4万块、5、6万块，把这个方法学会，你立即省下一半。那你想要知道LINE 的安装精灵、微小 V 如何装在这只 ROG，欢迎影片下面留言告诉我，我会告诉你。谢谢大家。